那我们了解过 PS 的一些界面设置跟笔刷导入之后呢，再来说关于 PS 的一些工具的用法啊。刚才也说了，我们的工具栏就是左边这一侧都是工具栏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我们可以挨着说吧。你看，还是刚才那个状态哦，新建画布，然后设置了一些界面之后的状态。那这里提醒大家一下哦，切记你新建完画布，第一件事要干嘛？知道第一件事要干嘛吗？有的同学可能迫不及待的哦，我以前知道啊，画笔的快捷键是 B， 这个 B 对不对？好，我按了一下 B， 哎呀，我有画笔了，迫不及待的就开始画画了啊，就开始画画了啊。等你画了很多，你发现，哎，看我右边的图层，这是什么图层？背景，画到背景上了，懂吗？你画到背景上的话，也就是说你这个背景它是有底色的，它是白底的。你这样的话，你之后再去调整啊，再去上色的话就很难了，懂吗？就我们画线稿是需要新建在一个空白的图层上的，所以啊，撤回哦，撤回快捷键是 Ctrl Z。好，所以你要做的第一件事不是说啊着急拿着画笔就画，一定要切记养成一个好习惯。新建画布，打开 PS， 新建画布，下一步是干嘛？直接新建图层，在哪里新建图层？右边右下角啊，这里有个垃圾桶，垃圾桶旁边这个方块点它。好，这个就是新建图层，看到没？这里有个图层一，你会发现它们两个长得不一样哦。它就是一个白色的块块，但是它有点马赛克的感觉，对不对？因为这个图层呢，它就是没有背景的，就是透明的，懂吗？也就是说，好，如果我上面画了线稿，哎，那我再建一个图层，我把这个图层放在它下面的话，我用另外一个颜色啊，比如说我要涂色，对不对？哎，我去涂色，你就会发现，哎，看我下面的图层是不是挡不住上面的图层啊？这样就很方便上色嘛。你不然的话，全部融到一起的话，你看它是不是会盖在一起，对吧？这也是就很零基础的一个操作吧。就希望刚接触软件的同学一定要注意哈。新建完画布第一件事要新建图层，千万不要把你的东西画在这个背景上了。你要是画在这个背景上的话，这个没有办法拆开喽，对不对？你点这个小眼睛还能分开看呢。好，那再来我们就来说左边的工具吧。那刚才刚好我们就说了一个，对吧？画笔工具，画笔工具这个快捷键一定要记哦，因为它很常用，你不能每次都往这边来找吧。画笔工具的快捷键就是 B。那跟画笔对立的是什么？那我有画笔，我肯定要有橡皮吧？那橡皮的快捷键是什么呢？E， 就是在右边这里也能看到。其实，如果你把鼠标放在这里，放一会儿的话，你看它会自动给你出来，它有个小口号嘛，有个小口号，它的快捷键是什么？包括它也会告诉你它叫什么名字呀，对不对？甚至还有一些用法的介绍啊。其实 PS 现在更新的还挺怪人性化的嘞，是吧？啊，所以这个是画笔的快捷键哦。再来橡皮的快捷键，那就是 E。那我们可以点一下 E。你看这是不是就擦掉了，对吧？好，那既然说到了画笔跟橡皮的话，我们刚才不是说了导入画笔嘛？那点开这个画笔，那其实画笔也有很多种，那我比较常用的就是这个硬边缘压力大小哦，就是 PS 自带的哈。你看用这个画线，它就是实线，因为每一个画笔它出来效果不太一样。这个因为画笔的种类非常多，我就不在这里给大家一一展示了。那如果有你比较感兴趣的话，你直接可以拿出来画一下试试嘛，对吧？它长什么样子，它画出来什么效果，感受一下就知道了。然后一些画笔的具体用法的话，等之后我演示的时候用到的话，就还是会跟大家讲的哈。那包括橡皮也是哦，橡皮它跟画笔是一样的。你看我画笔可以切换，那橡皮呢？我现在是按了 E 喽，你看左边对不对？好，我可以是这个硬边状态下橡皮，哎，是不是擦掉了？那我换一根橡皮，我换成这样的橡皮去擦，对不对？它只是擦出来的效果不太一样吧，轻重不太一样。你看这个可能要用力一点，擦几次才能擦干净。那刚才这个就一下就擦干净了，对不对？啊，包括下边这种擦出来有点那种模糊的感觉。就所以橡皮跟笔刷一样哦，虽然一个叫橡皮，一个是笔刷，但是我们画画的时候，它们两个是要配合着用的。OK，那我们再来看左边的工具栏吧。这两个就是最常用的画笔、橡皮。左边的工具栏，我就只说画画能用到的哈。首先第一个这里有一个移动工具吧。第一个是这个箭头，那移动工具就是当你选中它的时候，你看我刚才在这个图层上写了两个字，对不对？哎，你只要点到这个写字的地方，它就可以随便移动。所以我们板绘就特别方便，明白吗？就举个例子哈，就比如说你今天你在手绘，你手绘的时候画了一个人，好，你画着画着发现，哎呀，我的脚画不下了，怎么办呢？那没办法了，手绘你只能重画了，对不对？但是板绘不一样，你画着画着发现，哎呀，我这人好像画的有点低了，哎，移动工具，我给它挪一挪，是不是就到中间来了？
啊，我们就是卑鄙的电绘人哈，所以有时候板绘有很多功能确实就特别好用。然后不过这个是比较死板的一个用法吧，就是你直接点它然后挪。那我平常用的时候是怎么用的哈？就你随便画点东西，画完之后呢，如果你想移动它的话，只需要就在任何工具的情况下，我现在是画笔对不对？我就没有点那个东西，你只需要按住键盘上的 Ctrl 键，你看我的这个鼠标这个笔头哈，它自己就会变成这样一个箭头，你去点它，它是不是就移动了？只用按照这个 Ctrl 键就好了，也是挺方便的，对不对？再来，如果你按住 Ctrl 和 Alt 同时去按的话，就 Ctrl Alt 同时按的话，你就会发现这个箭头变成了2个，一黑一白，对不对？这个是干嘛的？我们可以试一下，再拖，它是不是给我复制了一份，对不对？它给我复制了一份一模一样的，包括我右边的这里这个图层是不是也变成2份了？图层拷贝，对不对？这个是可以通过复制图层用的。就比如说，如果有同学，你的画面，我再建一个图层，比如说我画面里画了一个小蝴蝶吧，但是我画面需要很多小蝴蝶，那你要是手绘的话，那我们肯定只能一只一只的画，对不对？好，但是我们现在是板绘，就按照我刚才教大家的，按住你键盘上的 Ctrl 和 Alt，我移动一只出来，我又移一只出来，你看这个很多只是不是就有了？所以这个还挺好用的哈，大家可以记一下。然后再往下来，第2格，你可以鼠标放上去看看它叫什么？它叫矩形选区工具啊，什么意思啊？很简单啊，就是你点了它之后，你就可以在这边拉这个框就叫选区。我们的电脑桌面上也可以选嘛，就大家有时候选文件的时候，你用鼠标拖一下，然后连选到很多个文件嘛，对不对？这个选区是干嘛的哈？这个也是挺常用的吧？就是我现在是这个小蝴蝶的图层，对不对？好，假如说我拉了一个这个选区，我选中这个部分了之后，我再拿我的画笔去画，我此时切换到我的画笔哦，我在这里去画，你会发现，我是不是只能画到我选中的地方？没有选中的地方是不是画不到？这个就是选区的作用，也是可以方便我们之后画图吧。就比如说，我之后画图的话，那我就只想画这么一个小小的范围，我其他地方我就不想碰到，我是不是就可以直接选区，然后在这画，是不是就不会超出去了？也是很方便的一个功能啊。不过这里有一个小的设置要注意哦，就是关于左上角这里，点中这个工具之后，再看左上角哦。你看这里它会变的。当你选不一样的工具，它这里都是对应的是不一样的设置。当我们选中的是这个选区的时候，它是长这个样子的。那它默认的是第一个，就是你只能框一次，你再框的话，你看前面的是不是就没有了，对吧？那我们是要把它改成第2个，第2个就是我可以加选的意思。你看我这个选中第1个的时候，你看我这个鼠标的这个头啊，它是不是就只有一个十字的符号？对吧？所以它只能框一个。但我选第2个的时候呢，我这个十字符号右下角是不是又多了一个十字？能看到我的鼠标吧？好，也就是说我此时我就可以连续的选择。那第3个是什么意思呢？看到没？它变成一个减号了。那就是说我把我刚才不小心选多的地方，我一框，给它减掉了。这个也好理解吧？对吧？就是大家可以主观的去控制你要选的范围。那最后一个的话就不太常用，所以我们就不用管它了。那我一般都是选第2个就好了。我一般都选第2个哈，然后再来就是还是跟 Ctrl 跟 Alt 有关吧。如果你按住 Ctrl 键或者 Alt 键的话，它自己也会变成一个加选啊或者减选的一个状态。你看按住 Alt 键的时候，你看它就变成了一个减号。按住 Alt 键，你看这里是不是就被减掉了，对吧？然后大家也都可以去试哦。这个软件的快捷键之类的，不要求大家一下就记住吧，你先知道是怎么回事。然后真正用到的时候，慢慢的去记就好了。那刚才说了，它只能在这个范围里画。那我如果画完了，我想往其他地方画，那怎么办呢？记得还是选到这个工具哦。之后右键有一个取消选择，看到没？点这个取消选择，好了，那它就这个框就没了，就可以随便乱画了。懂了吗？一定要记得取消选区哦。那再来就是，大家容易出错的地方是什么？可能你不小心拿了这个选区工具，你在这个角落里选了这么一小块地方，对吧？然后你自己看不到，你在这边画的时候发现，老师我怎么画不上呀？怎么回事呀？可能就是因为你不小心选了一个这么小的选区，然后你不知道，明白吗？那取消选区也有快捷键哈，Ctrl 加 D 是取消选区。
好，那这个是这个句型选区哦。那你右键一下就会发现这个功能它有一些衍生的椭圆啊、什么单行啊、单列啊，对吧？都是可以切换的啊。它们的用法都是一样的哦，只是图形的样子不一样。我比较常用的就是第一个吧，句型选区啊，Ctrl 加 D 取消选区，对不对？OK， 那同样的我们再往下来，第三个套索工具。你把鼠标放在这里哈，它自己就会出来，它叫套索工具。那套索工具其实也是选区的一种，包括我们等会儿要讲的这个魔棒工具，我们可以一起讲了。你看，它像一个魔棒嘛，它也是一个选区工具，它们三个的用法就是逻辑是一样的，明白吗？所以它们三个的设置也是一样的。当你点中这个套索工具的时候，你看这里是不是也是这四个框，对吧？现在大家知道怎么选了吧？只是说它们不一样的点在哪哈？套索工具的快捷键是 L。你不知道的话，你就放在这里，它自己会出来，就是 L。好，这个套索工具它就是可以很随意、灵活的去套。你看，它像画笔一样，我画成什么样子，我画一个爱心，你看它这个形状就是个爱心，对不对？但是刚才那个方框的话，我框一下，它就只能是个方框。所以这个套索其实是用的最多的，因为它很灵活，对吧？那我下边写的这个乱七八糟的字，我想把这一点点给去掉，那我只需要选中它，然后按一下 Delete， 它是不是就没了？然后我取消选区 ，Ctrl 加 D。就很方便，对不对？那套索工具哦，再往这边来，跟上面一样哦。你右键一下，它也有其他不一样的套索工具吧。然后有什么多边形套索呀、磁性套索，这个大家下去都可以去试啊。不过用的最多的就是第一个套索工具，我们就可以直接圈就好了，就当成画笔去圈。那再来往下来这个魔棒工具，好，它也是可以右键有两个，一个是快速选择，一个是魔棒。它可能默认的是第一个，需要你把它改到第二个。它的快捷键是 W 哈 W。那魔棒工具是干嘛的哦？假设说我今天这里有一些形状吧，或者说这是我的线稿，我等会儿要给它上色啦，对不对？好，我要给它上色了。那如果你像我刚才一样，我新建图层，然后去选颜色，给它往下面铺的话。这样我是不是很容易就铺到那个边上啊？我是不是容易画出去呀？那画出去，那我要用橡皮一点一点把它擦掉吗？这样是不是就会比较麻烦呀？你看我一点一点擦，就如果你画面比较大的话，你这一点一点擦工作量是不是非常大？所以此时我们就可以用这个魔棒工具哈，魔棒工具啊，注意看，选到我这个图层上，哎，我用这个魔棒工具，我点一下，你看它就直接就选中了我这些范围了。然后再来，我只需要按一下填颜色 Alt 加 Delete 啊。就是填充，你看我这个颜色是不是就上去了？而且这个边缘还是干干净净的，对吧？那反过来说的话，反过来用的话，还有一个用法哈，就比如说，哎呀，我今天填色，我不小心填出去了，那填出去了怎么办呢？我可不可以用魔棒？我选择它们外边的这一圈，就我现在选择的是外边这一圈，我点一下这个外边，然后我按下 Delete， 我一删，是不是也是一样的道理？我这个颜色也填进去了嘛，对不对？像这个工具的用法就用在我们上色的时候。非常非常常用啊，大家要记一下这个的。好，那我们再接着往下来哦，这个叫剪裁工具。剪裁工具是干嘛的？就是剪你的画布的，对吧？刚才我说了，新建画布的时候，我们建完你可以在画面里再调嘛。就比如说我今天建的这个画布是横的，但是我画着画着，我发现我这个图我不需要这么宽呀，我画一个竖构图就可以了。那怎么办呢？用这个工具，它的快捷键是 C 哈，点一下 C。好。就像你相册里截图一样嘛，对吧？直接截就好了，然后包括拉长啊，然后点一下 Alt 就好了。然后我们再切换成画笔工具 B， 它是不是就变成一个长图了？就很方便啊。然后 Ctrl Z 撤回 ，Ctrl Z 好，然后就又回来之前的这个样子了。那 Ctrl Z 这个撤回的快捷键就是各种软件吧，啊，撤回的键好像都是 Ctrl Z 吧，所以这个也是比较好记的。OK， 那我们再往这边接着来看哈，往下这个工具的话，反正我画画是没有用过，所以我们就不说了。然后再来，这个也不用哦。再来是还有一个这个吸管工具要用到，吸管工具哦，它是干嘛的呢？你听它这个名词字面意思嘛，吸管工具就是吸颜色的嘛。我现在先随便画点颜色，随便画点哈。好，那我要在这边上色的时候，比如说，哎呀。我需要刚才我画过的这个蓝色填进去，那你只需要点这个吸管工具，点一下这个颜色啊，或者说现在是蓝色吧，我需要一个绿色，点一下这个绿色，你看我这边是不是立马就变成这个绿色了？然后再切换成画笔，你在这涂，它就是这个颜色。那你要是再用这个吸管再吸一下，再切换成画笔去涂，
哎，它就又是这个颜色了，这也很好理解嘛。然后它有一个比较简单快捷的用法哈，就是不用说我每次我都要点一下吸一下，那其实很浪费时间的。那我们在画笔状态下只需要，这是画笔状态，我只需要按一下 Alt，看到没？我的画笔是不是直接变成了一个吸管了？哎，那直接按 Alt 涂，按 Alt 涂就好了。这就比较方便。当我们去临摹一张图，有些颜色你拿不准的时候，我是不是就可以吸人家原图上的颜色到底是什么颜色？我吸出来跟我自己的颜色对比一下，对不对？这个也是很经常用的哈。包括你之后自己在画图的时候，当你画面里已经有挺多颜色，哎呀，我想用之前这个颜色再画一下，那我是不是就可以吸之前的颜色往其他地方再涂一涂就可以了？就不用每次在这边调色啊、选色啊要调很久，对不对？这样就很简单、很方便。好，你看，那我现在画面有点乱，我就用套索工具圈一下我不要的地方，然后 delete 删掉，这样会很快嘛。当然你用橡皮擦也可以啊，但是你先用套索，然后直接删除就很快捷。或者说你直接删除图层也行，也是选中这个图层按 delete， 这个图层就没了 delete， 对不对？ delete 就是删除键哈。然后选区完 Ctrl 加 D 取消选区。好，那我们再接着往下来。那不用的我们就跳过。这里画笔的话，画笔右键它会有一些不一样的画笔，铅笔啊、混合器啊什么的。有下面的，我个人我是不怎么用的哈，我是不用的哈，我就只用第一个画笔工具。如果各位同学你有用到的，或者说你想试一下的话，可以去试。不过我们一般画画用的都是第一个画笔工具，所以有时候如果你画的线没有压感，什么意思呢？就是正常我们的画笔你画的时候，它是会有轻重粗细的嘛。你看我画一笔出来，它是这样的吧？如果说你的画笔变成没有压感的样子，那你就要检查一下是不是用错画笔了。就假如说你用的是铅笔的话，它这个压感，你看就是这个样子的。也有啊，也有，但是没有这么明显，它没有那种很明显的轻重吧。包括它周围会有这种锯齿的感觉，对吧？反正跟画笔用起来感受不太一样。那画笔它会更顺畅一点，你看这个铅笔就会有一点这种锯齿的感觉。然后包括下边两个我是真的没用过，这画出来我也不知道画出来是什么东西了。颜色替换，它是在之前的基础上去替换颜色的。好，那我们就不说下边两个了，大家就记住画笔工具用第一个就好了。OK， 那再往这边来看，那这个也不用哈，不用的大家就不要记太多了，你记太多那脑子也装不下哦，容易乱。那再来就是我们刚才提到的橡皮，对不对？橡皮一般不会说主动的点这个橡皮去操作什么设置的，就直接我需要擦东西的时候，我点这个快捷键 E 切换成橡皮，我一擦就好了，对吧？只是说可能我会调一下，不一样的橡皮工具它擦出来的效果不太一样，这个能擦渐变嘛，然后这个就是直接擦干净了，对吧？那我切换成画笔，就这个就是 B。好，不过这个橡皮跟画笔有一个共通的容易出问题的地方哈，就是你看啊，上面这一栏的设置这个是画笔对不对？好，这个我再切换成 E， 这个是橡皮对不对？你会发现它们上面有一个不透明度和流量，画笔也是。因为我们选硬笔的时候，它画出来肯定是这种比较实在的嘛。如果你选的这种有透明度的，它画出来是不是这种浅浅的，然后能透出底色的这种，对不对？但是有时候有的同学会遇到一种情况，说老师我都已经用了这个硬笔了，然后我很用力的在这画，我画出来颜色都是很浅，我都选个黑色了，我画出来颜色还是很浅。好，这种情况是为什么呢？就可能就是因为你不小心点到了上边哦，上边要么就是你这个不透明度开的很低，你看我现在是纯黑哦，我画出来我再用力去画，它画出来的颜色都不是黑的，它就是很浅，对不对？包括这个流量也是。或者说后面这两个东西它都是可以点上的，你这个东西开之后呢，它就会让你的画笔变浅，就变成这个样子的。所以如果遇到这个问题，你就要检查一下是不是上面这个东西不小心开了，那记得给它调到100，调到100。那同样的道理哈，如果你需要用它的话，你想让它有点压感，你是不是就可以把这个点上，对吧？或者说你直接调这个数值也可以，它就会变成一个有这种轻重变化的样子了。不过我一般不调这里啊，或者说很少调吧。因为我需要这种压感的话，我可以直接换一个画笔画就行了呀，对不对？我就没有必要说要在这里调。好，那再来最后一项，就是你会发现它后面还有一个平滑这个东西啊。其实我到后面去讲线稿的时候还会再说吧。现在先提前跟大家说一下，就是在画笔状态下有一个平滑，这个平滑是干嘛呢？就是给新手同学手抖用的，真的。如果你手抖的话，那恭喜你哈，这里有个平滑的功能，当然要 PS 版本2019以上的哈，你太早的版本它是没有的。那就是很多新手他画线不敢画嘛，或者说画的少，
那画出来线就是很尽力的在画直线喽，然后画出来是不是还会有一点点抖？就是手抖成帕金森，对不对啊？你以为我在画波浪线吗？其实我在画直线，然后就画不直，对不对？好，此时此刻哦，你就需要一个平滑，把这个平滑开一点。如果你需要开的话，记得不要开太多，开太多啊！我现在给它开多点，大家看，你看我的笔已经在这了，我的线还没画完呢。虽然说它画的直，但是它有延迟，就很难受，对不对？就像你看电视剧，那话都说完了，动作还没做到这儿，是不是就很难受？你画画也是一样的，所以这个平滑哈，不要开太多。你看开太多，它就跟不上你的笔。所以一般如果需要开平滑的话，就少开一点点，稍微有一点点修正就好了。重要的还是要练一下自己的手感嘛。你画线的时候快一点下来，它就不抖了。你要是画的慢的话，它就算你平滑开的比较高哈，你慢慢的去这样去搓这个线，它其实还是会比较容易抖的。哎呀，不过你看我开了这个100这个线，看上去还怪流畅的，对吧？果然平滑还是挺对新手来说还是挺友好的，不过就是它有点延迟，所以大家你自己看要开多少吧。当然不开最好，我现在画画我就不开了。那我刚开始学板绘的时候我也要开的哈，我以前都要开的，不然我的线就不好看。然后现在就觉得啊，开这个就是有点影响我画画，因为它有一点点延迟，所以我现在都是0。OK，再来，那橡皮的话会跟刚才讲到的笔刷的问题一样哦。就假如说你选的这个橡皮明明是硬边的，但是你怎么擦你都擦不干净的话，那你就要检查一下是不是把这个不透明度给开了，懂吗？或者说是流量。那你要是把它拉满的话，你看是不是一下就擦掉了 ？OK，再往下来有一个工具，橡皮下面有一个工具放在这里，它叫渐变工具，这个也挺常用的哈，就是我们有时候做背景的时候用。当你选到这个渐变工具的时候，我随便选一个颜色吧，我这一拉，哎，你看我这个背景的渐变是不是就有了？我再开一个图层吧。那比如说我想要一个上深下浅的渐变，那我从上往下我一拉。你看这个界面是不是就出来了？这比你手画的要自然的多吧？所以这个也是很经常用的。不过它也有几个操作要注意，就是当你选中这个界面工具的时候，左上角哈，这里它默认的是第一个。那第一个跟我用的是第二个哈，第一个跟第二个有什么区别呢？如果是第一个的话，我现在是灰色，我再选一个蓝色，哎，你会发现我灰色不见了。我再选一个黄色，哎，我的蓝色又不见了，对吧？就它会盖掉，所以这个不方便。那我们把它改成这个第二个的时候。你看它会有一些这个马赛克，马赛克不就是透明的嘛？啊，确定。当我们选第二个的时候，你就会发现哦，这个颜色它可以叠加。你看我灰色是不是还在？哎，我这个其他颜色都在呀，我就可以融一些其他的渐变进来，还挺有意思的，对不对？那包括一些其他的设置吧。你像后边呢，其实用的特别少。像这个渐变拉出来，可能哎呀拉出一道彩虹，不过也不是特别好看，对不对？所以后面基本不用啊。感兴趣的大家可以玩一下试试。那一般我们就把它调到第二个就好了，这个界面就 OK。再来就往后面，它有几个不一样的界面效果吧。那第一个就是竖着拉，你按住 Shift 的话，按住 Shift 它就是直上直下的嘛，就很直的一条线。因为我按 Shift 了啊，因为我没有办法说我自己手动的拉一条水平的线，可能会有点偏差。只要你按住 Shift，它就会给你一个90度的角，还挺好用的吧。然后再来第二个，就第一个是这种的竖着拉下来的这种，像窗帘一样吧，那种窗帘竖着拉下来。然后第二个是干嘛的？第二个呢，哎，我们试一下哦。你看，它是比较像一个圆圈吧，就有从一个圆开始往外去扩散。好，如果我选一个深色的话，第二个就比较适合压这种边边角角嘛。哎，我让这个角落按下来一点点啊，对不对？就这样用。好，不过用的最多的就是第一个和第二个了，第一个用的最多。再往后来，你像这个第三个。它出来是这种效果，其实我都不知道这个是干嘛用的，因为我没用过。然后第四个的话，它是跟第一个稍微有点不太一样，第一个是全局的嘛，对吧？那第四个它拉一下就是哎就这么小一根儿啊，你拉长一点就是长一点的一根，也不怎么用吧。然后最后一个它是这个形状的，像一个星星的形状。好，这个也不用哈，我们了解一下就好了。那比较常用的就是我说的第一个，然后以及第二个，对吧？再来就是要把前面这个设置给它定好就 OK 了。这样我们做渐变背景的时候就会比较方便嘛。好，那我们再接着往下来看，这里就是这个，再往下有一个涂抹工具，哎，放在这里是涂抹工具。不过大家的可能不是涂抹工具，因为你右键一下，就所有的工具哈，你右键它会有一些其他不一样的。就如果你跟我不一样，你需要右键看一下。像这个它默认的是这个模糊工具，模糊工具，那我们经常用的是这个涂抹工具。涂抹工具干嘛的？涂抹，你看它像一个小手指的形状，其实就是做颜色过渡的。
比如说我现在是这个颜色，哎，然后呢，我旁边有一个这个颜色，我想让它俩中间过渡的自然一点，怎么办？选中这个涂抹工具，选中这个涂抹工具，然后涂抹工具也是可以换画笔的，在它俩之间，哎，我抹这么一笔，你看，或者说我多抹几下，你看它俩过渡的是不是就均匀了？它是这么用的。然后这个笔刷的话是我自己的一个笔刷，这个挺好用的哈。如果大家需要的话，就可以自己下载安装了。那也是等后面用到我们还会再讲。OK， 那这个是涂抹工具，再来像模糊工具、锐化工具，就字面意思嘛。那模糊工具那肯定就是让我的画面变模糊喽。我选一个画笔，你看，当我用模糊工具在这涂的话，我涂的比较多的话，后面它其实就会慢慢的变得不清楚，只是说我画面没什么东西，可能不太明显哈。那如果我们随便的截一张图过来吧，我随便截了一张图啊，那我们用这个模糊工具在这涂的话，哎，你看涂着涂着，我后面这个东西是不是就看不清了？对吧？撤回啊，好，它又清晰了，对吧？那当我右键又换成这个锐化工具的话，那锐化跟模糊其实是对立的，锐化就是让它变得更清晰，然后我用锐化在这涂啊，它甚至都会有这种曝光的这种感觉给出来，啊，就是这种颗粒感，这个就是锐化工具，也会用到，不过是后期调效果的时候用，画画的时候用不了太多。我觉得大家画画你就只需要记一个画笔是什么，橡皮是什么，以及我刚才说的一些易错点，然后怎么切换画笔呀，画笔怎么用啊，就这些就已经足够你开始画画了，对吧？其他的工具的话，大家可以慢慢的了解，等你用到的话，或者说我讲课的时候我用到的话，也会跟大家说，就大家跟着我的课程一起来慢慢学习就好了。好。然后再往下来，其他的工具哈也是一样的，你放在这里呢，它会给你一个讲解，包括它叫什么名字也会告诉大家。但是下面我们在画画中用的就比较少了。OK， 所以下边呢我们就不多说了。那然后我再来说一下几个比较常见的操作吧，就像你看我刚才我的这个画布会缩小，哎，放大，对不对？这个是怎么做到的呢？其实是这里有一个放大镜嘛。你点这个放大镜，它是加号，它就可以放大。好，当你按住 Alt， 它变成减号，它就会一直缩小。你的画布大小本身是没变的，是你看到的范围，懂吗？是你的视线范围在变。好，那比较快捷的办法就是我一般不会点这个，我一般就是按住 Alt 加你的鼠标那个滚轮，你直接去滚动那个滚轮，但是要按住 Alt。然后加鼠标滚轮，它就会滚动，对不对？好，那假如说我现在这个界面，我想让我的就画面这么大，我想让我的画布左右移动，怎么移呢？按住你的不管是什么工具，按住你的空格键，你看我这个笔头是不是会变成一个小手的形状？哎，然后你就可以用鼠标左键直接移就好了，上下左右移，对不对？好，这也是一个比较简单的功能吧。然后再来。最后一点就是关于快捷键的设置吧。其实我一般用的快捷键都是 PS 里边默认的。好，如果你觉得有些快捷键比较麻烦，你想要改掉的话，可以在这个上方这里去改快捷键嘛。这里有一个编辑下面有一个键盘快捷键，看到没？点它，然后这里就会有各种各样的，你就找到你想改的。比如说我们刚才讲的是工具栏，对吧？好，找到工具，你看它就会有各种各样的工具。然后你去调它的快捷键，然后包括你想改其他的，对吧？你点开这里都有，甚至说撤回的快捷键什么的也是都可以改的哈。然后你改完点确定就好了。那我就用自带的就好了，因为我不怎么改快捷键的哈。我这个默认的快捷键我都用习惯了都。好，你看这个移动，还记得移动是什么的吗？按住 Ctrl， 然后点它，是不是就可以动了？那我不想要它，不想要这个图层了，我按一下 Delete 就删掉了，对不对？然后我在新建图层，在这里，然后画笔快捷键是 B， 橡皮的快捷键是什么？橡皮的快捷键是 E， 对不对？好，那我们这节课就讲了一些 PS 工具的，就常规的一些画画用到的工具的用法吧。然后大家在画的时候慢慢记就好了。